马华大选备战工作已经到了最后阶段，马华中委会星期二力挺马华总会长拿督斯里廖中来代表马华与巫统谈判，索回原本属于马华的议席。所以我想，我们今天中委会也给予总会长全力的支持，他让他呢，作为党的代表，到去力争我们该得的东西。所以我觉得在这方面我们是。 全体中委都是一致，给予总会长。那么我们授权总会长呢，去做这个最大的努力了。马华署理总会长呢，杜斯里魏家祥出席中委会后，针对新州日报3月25日报道，马华用宏图坎和敦拉萨镇两个国会选区与巫统换回马华上届大选借出的关丹国会议席，用一派胡言四字真言回应。不用四个字，一派胡言。 所以我要讲的就是呢，当你在说两个换一个，这个东西呢，除非你是当事人，要不然你怎么知道他们是两个换一个？你哪只耳朵听到他们这么谈的？所以这个是不公平的嘛，对吧？所以当你看到这一个，你已经排除了这一个，解决了这个，解决了，你因为看到还是交着现在未解的问题，你就以自己的这一个想象。 哎，他应该是这样的情况。那对这一些参与在谈判的人呢，是一点不公平的。针对政府将在国会下院提成的选区划分中，部分选区的种族比例大风吹，是否影响国政成员党的议席分配？魏家祥强调，国政高层会考虑这点，但是马华也有底线。选区划分，你会知道一些所谓的议席的选民比例出现很大的不同。 在基于用一些新的选区划分，如果出现所谓一些华裔比例人口比例大幅度下降的情况，是不是会基于国政的整体胜利的考量而做出一些取舍？这方面，我相信国政高层必定会从这个角度来做考量。但是马华也有自己的基本底线，那就是呢，总会长多次讲的。 我们要捍卫我们原有的意识，那就是为什么今天你看呢，总会长多次放话，比如说在几个选区，他都说这是我们的，哦，也证实了几个地方呢，过去失去的我们也得回，这个是不在话下的。那么至于整体最后会是怎么样的阶段，到目前还不好说，因为总会长还是在跟首相在谈着。